不是。我给你弄好。我这里刚刚在啥？有背的包啊吗？有啊，反正说这背包帮我收钱嘛，就800块了。啊，你交我的。啊，这你等我一下，我时间用你等我一下，吼、哦。我这先处理一寡食嘞，啊，要食蚵仔，啥物食啥拢爱讲。那这蛤蟆啥物食100了？130蛤蟆100公一堆啊。蛤蟆有人要爱无？啊喏，啥物？来，要几公斤？两个啊。看下，紧好啊，是啊，赶时间，我知影。啊，这你袂话蛤蟆100，这落免破山啊。几个呀？四个，到几分啊？两个拢晒晒啦，都晒出来倒用。今日这几号在凑数？你小王三毛给他放掉，让我来陪陪。你写写名，那就是真正的就好阿妈。什么物件？写名。嘿。我就是唔捌用迄，袂用，也袂用用。太好了，太麻烦你，谢谢。来，到人要食小笼汤包啊！迄小笼汤包一包50，当个炊肉烧肉啊，350要啦，150要食小笼汤包。150，啊，这你要小笼汤包哦？你炊肉是150。嘿，小笼汤包，待我来介绍一下给阿叔一个嘛，结束个。对，我来讲，无必要紧，我来介绍，这真正好食。这种民主这切切了，当食这个烟熏鳗鱼，烟熏鳗鱼就是鱿鱼类行的啦。这内底有4倍至5倍，啊，重量拢平重，每一包拢平重，当个冷冻起来切切了，当食愈薄愈香啦。一只外口切鱼啊，我这内底无准4只切一千，唔免啦。来鱼啊，五人要食250。来鱼啊，五人好啊，来250。鱼啊，五拢有啊，来头前要一包，都好食，拢免煮啊。这个冰的冷冻切鱼的就切了个，再个一包，多少个给我？来，一个就切了个，一个就鱼啊个。啊，所以我叫你找你处理你的了，不要多。最后这包鱼啊，五要来无？1000块上来，谢谢美女。来，500上来，500你的哦，谢谢，大感谢你哈、啊。来，谢谢。来，看要搁食啥物物件啊？我来先介绍一个好物件啊。烤饭机是吧？来，看来。来，烤饭机要食200了，好不好？烤饭机要食200了，好不好？这鸡啊，半只落去烘啊，这叫墨西哥烤饭机。这烤箱烘啊，小一只400几块啊，两边卖讲800，新鸡新赢200了。来，搁有要食墨西哥烤饭机无？这真正好食哦，鸡啊半只200了，200块，有啊哈，谢谢。来，来你收起来，来遐啊，遐啊，白带弄好啊，遐夹夹夹，我要大袋啊。来，这我先来袋子，我拢袋子比较简单啊。来，个人要食这挪威青鱼。这真正的了啊，300、500拢免啦，200够要食啦，阿叔。200、300、400、新客这地我哩啊，200了啊。来200够要食挪威青鱼片无？200块尔。来200。来200够要食挪威青鱼片无？200拢有啊。来。好。我看有啦，我看你要创啥，你起来。啊、你过来，来，你过来甲处理你个好。好啊，你坐，好啊，你坐，唔免足济啊，人无足济，客看好啊。来，好啊，现场去。唔免足济啊，客看好啊，菜也客看好啊，无要紧。来，我讲要看白带鱼哦，恁只。来。白带你咩来无？白带我来备一下。蚵仔有哪要食来无？一人给4包，同个500片，400片啦，先给钱，先给300块了无？300你收钱。蚵仔佫有哪要食来无？300块了。我需要一个冰啊。我你帮我揢一下，需要一个冰，这蚵仔用一个冰。来，300佫有哪要食蚵仔来无？啊，一尾要200块嘛，无要紧咯。我甲你加一个冰个，啊清气咯。大你看要食啥？几多？点解目前无？嗱，你咩？什么？鳕鱼啊，鳕鱼啊，
好，我来用，来，等我一下。啊。我爱做两碗。哎，等下我需要。哎，蚵仔等下要两包百五的无？大哩蚵仔煮要炖，我炖白哦。哎，今日上边我遐炖白，炒到几多？百五有两下的无？但是给你顶过。来，蒜泥上面吃，你给一千了。好滴啊！来，一袋、两袋、三袋哦，你四袋哦，来五袋。大哩袋最昂贵。好滴。两、三、四，来五，来。要接一千八收一点，贵我来接，好贵我随便接，来。我讲阮，我讲阮咧三块五百个啊。嘿，对，大块。大块这块啊。这块这块无啊。这块有我嘛希望寄在那边咧，啊人寄啊免寄啊，只要咧无啊。嘿，歹势啊，来五百上面吃，这块够，这块够你，来五百。哎，你赔大。赔大，来你收我来赔赔大。够我来接。来，谢谢，来。而、欸、且白带你一定要买公斤的。大袋。哎，大袋大袋。哎，白带要几个来三百？来、欸、三百个大袋哦，三四来个，来六啊，六无够七啊，八啊，来三百了。三百要吃白带鱼哦。三百人要吃白带鱼哦。三百个要吃白带哦。来，你先问哦，这边收钱我用啊。六，好啦。三百拢有啊。快了，卤味精片。叫我装包的，反正叫我装包的。卤味精片无啊？叫我装包的，我带一只龟仙片无。快了，那个，对啦，那个咸鱼啊。咸鱼有。来，大只先我滴扣。嗯，先我滴扣，袂得来看。嗯。咸鱼要食两包的，好无？来只。好啊，咸鱼。来。来两包的，好，两百块。咸鱼要食两包的。那大概是两包。有有有，谢谢。哎，那个啥，那个八几楼？八几楼无火枪，拿火枪去个。大，你真啊，真两楼无比八几楼好吃，哈哈哈不？比八几楼好吃，你起来搞老皮话，起码也真个火枪，真当个收银渣真尔，拢无钱。来，什么只来三百外咯？这三只，这三只你也趁一只就三百外，我三千块买到，这只搁送你，来安尼三百块，正好个哦，野生个哦。收银渣真拢无钱，三百块，百六顶你是几多？沙巴哥要吃无？野生的花鲳啊！来吃！啊，沙巴哥要吃花鲳无？沙巴哥要吃花鲳的无？野生的花鲳，这肉够幼细的啊！你食食，你肉质都唔食，我唔是甲你好食，唔是讲我袂食，我讲肉质也袂好食。肉质也嘛好食，啊，这食食，这比肉质较济肉对无？啊，佫拢无刺。来。喺度啦，喺度啦，三百二多啦。三百二多啦，你食多。五百的上车无？哦，三百三百，拢无是合价。好啊，你好啊，你。来，够两百就两多了无？多还是三百？对啊，多，你再多来看十三个问题。好，十三块五。来，哈？薯条，来我用我用，过来。来，哎，你搞那只鳕鱼头刀肉，你要买了？来，张小姐，谢谢。来，薯条上面就一百楼。来。一包百三两包鱼啊，一百楼啊。来两个。一包百三两包鱼啊，这两百呀。这薯条多好吃啊，黄金脆薯啊！这面真系无咧，一百个要食薯条无？好，来谢谢谢谢帅哥啊，来，一百个要薯条的无？啊，汤包多少？哦，再来。包过来，我来汤包汤包面。汤包汤包面，哎，我甲你介绍一个好面食，恁甲我买一份啦。我恁甲我买一份啦，来。最近大家拢爱抢这啦，啊，我无甲你骗咧。我可能预计后礼拜开始可能要赚五千块，因为这三箱已经无够卖啊。恁食看嘛，恁应该在座每一个人拢买着啊，都还得一份五百块刷你啊。这块这块就是一块一模一样，大你啊都要买一千块就是这一模一样，部位无同。你那是中国，这块就是头来的地道，这人讲刷鱼头刀，这一包八百块。那迄大地一斤，再是要你切啊三百几块啊，三二、三五、三八，这啊俗，这细地啊要肉同款油。机器拢无，吼、哦，是迄种虾肉，迄种麦阁煮，迄种无需要阁用虾啊，虾肉啊，哎呀，免啦，今日也卖卖肉啊，免阁无用啊，来，一个人摕两包，听好啊，注意听，一支翅拢无，这内底就是迄、那个雪里的青肉，一支翅拢无，一人摕三包，这三包都四斤啊，我若讲菜价一斤两百，四斤嘛要带八百，两百你也找无两担。上少拢爱二啊五个，金龙虾四斤的蒜泥，食看卖，反正这食食，你迄大地无爱啊，全部四个咯，上新价钱先啊，四斤的正边蒜咯，三百咯，来三百块，看你买对面，三百块，一斤七十五，看你买对食这个蒜泥，三百，这正边蒜咯，大比目鱼哦，三百，
我这汤要上个正好嘛，汤米做一千个拢同款嘞。沙包要吃来无？是派啥介绍？我买真正要介绍。靠边。啥啥啥介绍？来，收起来。来，试吃看嘛，一百先个。试吃看嘛，明天你还是买这啊？别解好笑，敢未死？三四千，两千就假个。来，过来买啥？一来你是看无看过，我看抓饼啥物，看收了啊。来。来，你来收起，你买啥物？啊？大力龙香今麦无要大你咧，真正无要大你。我爱等下吼，我爱等下嘿，等者吼。因为今麦回过时，我嘛无要大力龙香我哩，无要大吧。等下者啊，所以讲我等有时间，我一定甲你处理，你放心嘛。来，到人要食葱抓饼，手工啊，一包八块，三百二啊，我变一百六啊。来，手工葱抓饼，有人要食无？一包。Yes。一包有人要食无？手工葱抓饼一百块，一包拢有啊吼。来，谢谢。你葱抓饼多少钱？你无？来，来，大哥，来收钱，来你先收钱，来，来个来买啥物？来阿姐，海龟煮起来卖卖，要不要用啊？准钓的啊？有，来阿叔你找我，是你看到钱？好，我来等我一下，好，我同卖好不？来，够全部哈。来，这有人要食海龟子无？这几包干的肉尔，这等下炒蒜头啦，这就好啊。来，这一包鱼啊，我两包五百，唔免。